大家周末好！如果你是生活在大城市，看到这个视频，你一定非常的喜欢和向往。这里是我们城市的一个休闲公园，看看草坪上的鹅，它们在吃草，自由自在，在享受自己的生活。这里的人不会伤害它们，因为城市有规定，没有执照不能够随意捕杀动物。今天天气很好，看看大家在放风筝，四周环绕着蓝岭山脉，这是弗吉尼亚州最名胜的风景区之一。这里还有宽敞的足球场，孩子们每逢下课后或者是周末会到这里来打球、练球，玩得非常的开心。这里应该是一个家人在这里玩足球。今天好像风很大，所以玩风筝非常的开心。瞧，这美丽的风筝在蓝天白云下自由自在的飞翔。河边的小路旁，有人在散步、跑步、遛狗。凉亭里有家人在聚会聚餐。这里是大家周末或者是下班后休闲娱乐的好地方。现在隔壁的公园有音乐会，所以今天这里比较安静。这是我们退休生活的一个环境，我们经常到这里来溜达溜达，看看孩子们打球，看看这些可爱自由自在的野生动物，看看美丽的小鸭在河里游水，看看先生在钓鱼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尽情地享受到美丽的大自然，呼吸新鲜的空气，它会让你流连忘返，依依不舍。你也喜欢吗？感谢你的收看，周末快乐，拜拜。